梦幻西游。你见过快速通关西游的吗？作为一名穿越者，西游八十一难对我来说就像是开卷考试一样简单。师父，你怎么停下来了？我没记错的话，这地方应该有个黄毛雕怪，等收拾了他再走。这妖怪厉害吗？放心吧，这取经路上有师父保护你们，没有妖怪能伤害你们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，俺老猪的世界变成黑色的了？那黄风怪能吹三昧神风，你们把眼睛挡住，让那恶风无法伤害你们的眼睛，也就对你们没有威胁了。小妖，看俺老猪怎么收拾你。不愧是我猴哥，人狠话不多。八戒，坐好。师父，我们接下来去哪里？去接你们的沙师弟。到了。师父，这里的家伙我好像认识，他原是天庭卷帘大将，因为在天庭打碎一玻璃盏子就被贬到下界，每七日还要受万箭穿心之痛。这么说来，他比你还惨，你只是被贬，他却还要受穿心之痛。八戒，你先下去把他喊上来吧。包在我身上。悟空，下手别太重，都是自家兄弟。八戒，你以前好歹也是个天蓬元帅，连老沙都打不过吗？师父你有所不知，当年被贬下界时，玉帝把我打了二仙锤，一身修为都被打散了，现如今就只留下这抗揍的功夫。八戒别难过，至少还能当个肉盾呢，不是吗？别打了，老沙，我们是专门来找你，一起去往西天抢经的。啊，不对，去取经。你就是取经人，这么快就到了？圣僧，是不是我护你去西天取经，完事之后就可以官复原职了？还对天庭那么忠心呢？听说你在天庭尽忠职守，就因为不小心打碎一个玻璃酒杯，就被玉帝贬到下界。那可不是普通的酒杯，那是琉璃盏。那不还是玻璃的，又不值钱。不管怎么说，我还是闯祸了。天啊，这老沙是个一根筋，这玉帝摆明就是给他随便安个罪名，让他下界取经，以后得多给他洗心啊，不能对天庭这么愚忠，也别对佛门有太多期待。记得关注。你敢相信观音为了试探取经师徒四人禅心是否足够坚定，反而把自己玩进去了？师父，恐怕我们这段时间的行为已经引起佛门怀疑，这西方来人试探咱们了。是骊山老母、观音、文殊、普贤四的在这里设局试探我们呢。既然是个局，那我们就不入这庭院了吧。无妨，既然他们想试探，那我们就如他们所愿，到时候我们师徒将计就计。这师徒四人如此彪悍，都不敲门就进来了，尔等何人，怎闯我寡妇家？我等东土大唐而来，去西天取经，一路辛苦，想在你这借宿一宿。原来如此，唉，想我这家大业大，却无一男丁，只有三个女儿，如今几位师父远道而来，真是缘分呢。我靠，需要暗示的这么明显吗？既然如此，不如你把三个女儿许配给我们，我们也不必一路辛苦西行，如此一来，你们家也有了三个顶梁柱，把持家业，岂不是好事？丫的，台词被抢了，我也确有此意，只是不知道三个女儿怎么想的。那快请他们出来吧，他们若是看上我等，岂不是美哉？真真、爱爱、
连连。不知道三位姐姐看上我们没有？这个取经人果然不正经，一路上都不按常理出牌，这次正好收拾收拾你。我看上你了，救救我，我怎么动不了了？正好我也看上你了，我的徒弟都很优秀，你们慢慢挑。三位长老是否看上我这另外两个女儿？师父把唯一的女菩萨都挑走了，剩下两个男菩萨，谁有兴趣？这三个徒弟倒还不错，唯独这师父不正经，希望观音能好好教训一顿，让他安心取经。师父，老实交代，你对菩萨做了什么？我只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吧。系统检测到，西游队伍集结完毕，奖励孙悟空获得战斗本源之力，可通过战斗领悟战斗法则；猪八戒获得防御本源之力，可通过挨打领悟防御法则。正好，下一任就有个合适的对手，让他两个练一下。准备出发。带你们去吃人参果。尔等东土而来，我师父镇元大仙早有吩咐，让我们接待几位，请进。我师父镇元大仙到上青天弥罗宫听混元道果，特让我二人送人参果两个给圣僧享用。嗯，味道一般般。味道一般，这人参果万年才结三十个果子，你却说味道一般。味道本来就一般。我看你是没那福分品出味道。没错，分明是你没口福尝不出美味。明月，我们走。师父，这两小徒如此不尊重你，要不要我好好教训他们？无妨，本来我还在想无缘无故吃人家果子不好，这下被骂了一顿，就有理由去吃了吧。有什么理由？他们不是说我没口福，所以没尝出美味吗？那我现在就不信邪，再去尝尝看，很合理啊。你们也一起去尝尝，评评理。没毛病，我也想知道那人参果啥味儿。师父，剩下的都打包好了，可以走了。我烤鸡还没吃呢，你要走去哪里？今天你们一个也走不了。记得关注。你敢相信唐僧师徒四人吃光了武装罐中的人参果，还悠哉悠哉地等着镇元子回来？师父，剩下的人参果都打包好了，可以走了。我烤鸡还没吃呢，你要走去哪里？今天你们一个也走不了。好你个唐三藏，我离去前曾算到你们师徒四人会途经此地，好心款待你，不成想你却把我人参果吃完了。你可知我人参果珍贵？不就是吃了你几个水果，大不了我的烤鸡分一半给你，小气鬼。这人参果可是天地灵根所产，万年结果，吃一个得四万七千岁，比那蟠桃都有过之而无不及，比太上老君炼的金丹丝毫不差，是你的烤鸡能比的吗？我的烤鸡还养了两年半呢，你自己闻闻香不香？这个唐三藏，要不是忌惮的取经人的身份，我非把他剁了不可。你口出狂言，哪怕是你给我把树推倒，也别把果子都吃了呀。树倒了，费些手段还能恢复；果子没了，一万年才能结呀，一万年啊！不是吧？这都能忍？难道要跟西游剧情一样把树推倒才行？你的意思是我没按剧本来把树推倒是吧？悟空八戒过来帮帮忙。瞅啥呢，过来帮忙啊，不是要把树推倒吗？快给老子住手。你们看，还得镇元子出手帮忙才行，要不这树都不能倒这么快。不愧是镇元大仙，一出手术就倒。你
们居然还真把树给我推倒了，果子吃了，树还推倒，你们太过分了。不是你说的，吃果子不如推树吗？我也没叫你推呀。反正这树倒下，你也出了力啊。要不是忌惮着孙悟空成魔后的实力，我早就弄死他们了。少废话，果子吃了，没了就没了。你们把树推倒了，必须给我栽好。这园子怎么这么怂啊？都这样了还不发飙？你不是说树推倒了可以栽好吗？你自己弄啊。我也没说我能弄好啊，你们几个不给我栽好，今天谁也不能离开。让我们推又让我们栽，谁栽谁傻子。唐三藏，是你逼我的。八戒，你也去帮忙。师傅，这袁大仙很厉害的，要不咱们把树栽好吧。你专心烤好我的鸡。悟空八戒已经给你们制造机会了，好好战斗，能领悟多少法则之力就看你们自己的了。不错不错，就是这套挨打才能领悟的防御法则，以后八戒可能要遭老罪了。这孙悟空怎么越打越强，不能再拖下去了。袖里乾坤。差不多了，悟空的战斗法则和八戒的防御法则都有所领悟。悟空八戒，算了吧，我们身为出家人，既然弄坏别人的树，是应该给人家栽好。师父说的有道理，这树咱们推倒了得栽。这唐三藏真是深藏不露，刚刚只是随手一击，竟然破了我的袖里乾坤，骨架都差点被震散，现在还主动给我台阶下。算了，他是取经人，本来也不能对他怎么样。这树虽然栽好了，可是已经失去了灵性，需要强大的木属性灵力温养，让其焕发生机。而这人参果树又是先天灵根，对灵力要求非常高，这三界之中能医治人参果的良方不过五指之数。观音的羊脂甘露你都有，树帮你医好了，这次就当你欠我一个人情，我们还要赶路去取经，走了。等等，树明明就是你们弄坏的，凭什么我还欠你人情啊？